这张图大概其实都保留就是原本做的那些内容，好，还是有一点差别。举例来说，在这个地方你可以看到2021年是不是有这样子的大幅的成长，对不对？那在这个地方，记不记得早上我有做说值，对不起，我那个时候是先做没有任何计算，然后先把这个值要大于。5000万，然后套用筛选，应该有印象嘛？然后我就把它用百分比，是因为方便我去看这个2021年的时候发生了什么事情，所以把这个值显示为总计百分比。好，你可以当做是一个复习，可是我重点是要告诉你，就是说，像这样子一个概念，在2021年的时候，我们对中国大陆的一个进口需求是增加的，有看到这件事情，对不对？那接下来呢？接下来那可能我们就会很在意的，就是说，这个是进口的一个实际需求。然后接下来应该是纸类，我要呈现它的那个资料标签，这样方便我去说明。例如说20，好，你可以看到哦。你可以看到，其实，在整体来说，所有的纸类产品，原油排在第三，可是，当我今天我点了这个原油，好，你大概可以看到，它是来自于哪一个国家，还有它对于就是中华民国对于石油的进口需求其实它在减少啊，记不记得这个地方？我希望说改成这个区域图。它其实不是，它只是现在还在做一些计算。好，所以你去看，当我点了一个原油的时候，你有没有发现它的一个需求会整个的做一些改变？它的需求其实越来越减少。这当然基本量还是维持在10个百万，就是1000万起跳。好，我想这些大概都了解了以后呢，那我们可能是不是应该要继续来去思考，不是只有这一个进口需求。